接下来我看，本来我们今天有个生病的会理，他取的是兵库县的有马湖市这样的一个公园。可是后来我发觉，冠达我需要跟慧玲讲一下，可能不用帮，因为冠达那里。他送他去挂。去医院，因为莫欣老师跟讲的，就已经觉得就是台湾版的日本设计师设的，就是这样的东西。他们是讲得很清楚，就是说你，他们有个叫孩子王计划，孩子王就是谁使用公园，谁最喜欢使用公园，孩子。所以呢，孩子他能够为什么不能参与设计的讨论？为什么不能参与里面的一些创意的发想？就像莫欣老师讲的，你要教他什么东西，其实不要随便。其实巴克公园在莫宪老师的导演下已经有做出这样的一个部分，所以接下来其实要跟各位老师讨论，就是说，那我们今天在座的大家扮演的角色是什么？在这边嘛，我们要讨论这个东西，活动方案这个东西，就是各位老师就您本身的专长，或是你刚刚听完之后，你有没有一些想象？当然不一定说像黄老师不一定说公车就开进去。就是说，就大家各自的领域的部分，但或许来请各位老师给我们一些想象。那第二个部分来讲，也在这边邀请各位老师。今天我想大家会拨空来，就是希望也看到台南公园可以变得更好。那所以我们也希望在今天能够邀请各位老师，如果我们愿意持续像今天这样的一个讨论，那就变成这一个活动方案的设计者跟教育者。所以我们将组一个 team，这个 team 就是我们让我们知道说，各位老师对这个台南公园的未来你是想要参与的。那当然我不能勉强各位老师说，因为今天被受到教了，所以不参与不行。老师可以，因为觉得有热情，那老师或许当然就可以彼此分享一下，因为今天不多，就可以请各位老师在这些所提到的东西，还有未来这一个活动方案设计的详细，不如我们今天做一些尝试了。寓意生活学地图工作坊都类似要把人带到公园里去思考这个部分。那各位老师的专业，就你本身的经验、你的期待，可以给我们一些想象，好不好？那我们接下来我把麦克风转给大家，那大家可以给我们今天的一些回馈，好不好？让我们知道说，假设如果你今天已经参加了，那在下学期、下学期未来，你打算在台南公园，或许可以推动这些东西。那今天可以找到一些，我们觉得大家如果觉得这构想很好，或许会有另外一个老师，我愿意跟你组一个 team， 我们一起来推设计这样的东西，让人可以进来。我愿意来支持什么样的一个事情，让人可以进来，好不好？那接下来就要请当麦克风轮流到每个老师手上之前，我想说再来一个补充的前言，就是刚刚综合冠州、瑞光还有孟欣老师，其实我们需要传达是，台南公园，是我们台南人真的是唯一的一座100岁公园。那我们是不是可以，在他100岁那一年，就是2017年6月那一年，我们真的可以送给公园一个礼物。好，那我觉得说这件事，如果我们没有透过台南社大一再去提醒的话，应该不会有人注意到了，而且公部门大概就是会搞百花季那一套而已，就是把它整个碎，活动过后留了一堆病给公园。好，所以我想只是觉得说，先不管我们是不是台南社大的师生，那我们先就我们自己是台南市的公民，我们来看台南公园好了，它对我们的意义是什么？我觉得这个是真的是要进去体验、感受，然后稍微去，真的是要自我提醒的。那如果说我们自己身为公民，然后我们也觉得说我们有责任来维护台南公园，甚至我们是有能力而且有义务，我们是可以参与规划设计的。就是说那个行动面是可以出来的，我们不是一直在期待公部门做什么。好，如果我们只是一直消极的期待，我觉得到100年他也不会动。所以我想我们台南社大作为一个民间的团体，以及我们这么一个公民的学校，我觉得我们是要积极的来提醒这件事情。好，那所以再回来就是说，那我们现在是台南社大的师生的，那老师们每一个老师都是非常有影响力的，你们会影响你的同学。所以如果每一班的老师们对台南公园都有一些
关心，然后对它有一点比较正确的认识，我相信老师是可以影响同学。那通过老师不同的教学领域，怎么样带给学员关于台南公园的一些感受跟体验？我觉得这就是老师可以讲的空间。譬如说，我觉得周明老师是在比较建筑美学或者是艺术这一方面，那台南公园作为一个美这件事情也是很可以去欣赏，只是或许我们可以把美稍微再解构一下，就是说这种美不是表象的美，而是我们学习去欣赏台南公园没有那么完美的东西。我们学习去看到说树叶，就是说地上不是扫干净才叫美，我们是要站在树木的角度，树木需要的是很丰富的有机层来滋养它，所以我们不能用人的角度去看说不干净，所以不美。我觉得这是一种解构美的角度，那只是做个简单的补充跟理解。那所以接下来是有没有哪位老师要主动，还是说就传下去了哦？好的，传。